大家好，继续和大家分享大肠经上的穴位啊。今天和大家分享这个穴位叫浮突穴，它在我们这个喉结旁开3寸，大概这个位置，喉结旁开3寸这个位置。浮突穴。喉结旁开3寸，这个位置，就这个位置，在这个胸锁乳突肌的前后缘的中间，大概是这个位置，痛感也很明显。它这个浮突穴对什么效果比较好呢？一般也是对这个咽喉肿痛这一块的，然后咳嗽啊、气喘呐、再就是这个甲状腺的肿大，它有很好的效果。声带有小结，效果都很好。这个浮突穴，这个穴位也是不要太用劲儿，一般我们可以这个拇指和食指一起，这么轻轻的捏就可以。或者你可以单独这么捏也行，这都可以。就在这个位置，也是这个每次3到5分钟，每天3到5次都可以。这个穴位浮突穴，它主要就是对我们的这个咽喉这块的肿痛，然后咳嗽、气喘，再就是这个甲状腺有肿大了，声带有小结的，吞咽有困难的，都可以。这个穴位浮突穴，就在这儿，这个位置。这个穴位也可以灸，但是不是太好操作嘛，还是建议这么轻轻的拨就可以了，就不需要灸了。因为你自己拿艾条什么的吧，不是太方便弄这个地方，别再烫伤了什么的这个位置，所以就自己这么拨一拨、捏一捏，效果就很好。好，就分享到这儿吧，谢谢大家。